亲爱的朋友们，今天和大家谈一谈关于加拿大人交际文化中的最可爱的一句话，那就是对不起。很多人说加拿大的文化，加拿大人的交际文化就是对不起。加拿大是一个很大的国家，加拿大有很少的人，加拿大的资源丰富，加拿大的大自然美丽，加拿大的人显得也特别的单纯，不仅单纯，有时还很可爱。今天我们就谈一谈在加拿大交际文化中有一句俗语叫做对不起，说起来真的很可爱。加拿大人一见面就会说你好，紧接着就是对不起。比如说你出门见到邻居，肯定是说你好，然后就是对不起。为什么呢？或许你先走，或许我先走，咱们都要对不起。于是邻居两个，你对不起，我对不起，就这样结束了两个人的见面。在我们生活当中，你走到哪里，如果你撞了人，那你肯定说对不起，而被撞的人说对不起，你还要说对不起。于是他又说对不起。对不起这三个字在加拿大人的心目中就成了一个口头禅。有时候有人按门铃，你在家里睡觉，听到门铃响，你突然醒了，会情不自禁地说对不起。你说对不起，谁能听见？但是这是一个习惯，这是个礼貌，这是你脑子里留下的东西。如果说当你和人交际的时候，你打电话的时候，可能你第一句话也是说对不起。我现在出国30多年，我打电话少不了对不起。第一句话就是说我有什么事想跟你说，对不起，让我先说一下。我记得有一个新移民跟我说，他说他出国以后，他发现加拿大人很客气，在任何时候只要一见面张口就是对不起。于是他也这样。有一次他和一位外国朋友见面，他说 I'm sorry， 那个老外就说 I'm sorry too。 他一听他说 too， 那我就说 I'm sorry three。 老外一听有点纳闷，这是啥意思？于是老外说 Are you sorry for？ 意思就是说，你说这个 sorry 是什么意思在这里？他一听有个 for 的音，于是我的这位朋友又说 I'm sorry five。 这是一个笑话，也是一个很可爱的故事。这就说明了在加拿大人的相处交际的关系就是这样的可爱。有时候人们习惯了这样的说法，在生活当中就有点让人感到奇怪。比如说当我走路撞到一个墙，碰上一棵树，我一抬头看见是一棵树，对不起，我也会说这样的话 I'm sorry excuse me。 这很奇怪，为什么你碰到一棵树也这么说呢？这就是我们加拿大人的交际文化。如果你来加拿大，你一定会知道，也一定会发现
在你身边说话最多、最容易说出来的话，就是你好，对不起 ，excuse moi， bonjour。这是我们今天想跟大家说一说的一个很有趣的事儿。因为夏天来了，大家都出去玩，社会交际多了，大家见面说什么呢？你说你好，对不起，绝对没有问题。我记得在街上，在我去到的其他的加拿大省份，我都看到有这样的一个咖啡吧，它的名字就叫做 Sorry 咖啡。如果你进了 Sorry 咖啡这样的咖啡吧，你心里是不是会感到会心的高兴呢？你不会感觉到很温暖吗？说来加拿大人真的可爱。再讲点其他的事儿，比如说加拿大人和美国人在一起吹起牛皮来，谈起八卦的时候，美国人只要说你们加拿大的 Tim Horton 咖啡好，那我们加拿大人一定是非常开心。然后人家美国人会说，你们加拿大人人少地大，你们整天干什么？不无聊吗？那么我们加拿大人会说，是有点无聊，但是我们关注美国，看你们的总统选举啊。有的美国人会说，你们那么冷的天，加拿大，为什么那么多加拿大人还选择去住那个冰屋呢？冰屋啊，那是很冷的地方，那也是加拿大人的旅游的一个景点。但是加拿大人有时候会幽默地说，因为我们的总理很性感，非常的让我们感动，甚至让我们兴奋。我们躲进冰屋里量一量身子。加拿大人就是这么可爱，只要你说几句他的好听的话，他就当真了。在加拿大有个有名的歌唱家 Celine Dion， 如果美国人提到 Celine Dion， 那加拿大人那真是高兴。而美国人真的喜欢 Celine Dion。Celine Dion 是我们加拿大人的高兴自豪，当然也是我们加拿大人的开心。人家说你们加拿大人那么冷，那么你们加拿大生活在那里，有什么让你们感到吃惊、感到惊喜的呢？有的加拿大人会这么说，你别说啊，咱们加拿大人啊，真的是开心事可多了。零下30多度，我们加拿大人待在家里还热得脱光了衣服。你知道我们加拿大有一种鸟叫灰鸭吗？人家就生活在零下30多度，也不到别的地方，还暖出蛋来，暖出小鸟来呢。加拿大多么可爱！夏天我们说说加拿大，说说我们加拿大的交际文化。对不起 ，Sorry， excuse moi， 这句话就像我们的文化的标志。这个世界需要 Sorry， 需要对不起，需要谢谢。